终于下班了。耶，这谁呀？谁把我这个电动车轮胎给卸了呀？这谁干的呀？谁把我这个轮胎卸掉了呀？不要喊了，我卸的。哎，不是美女，你干嘛卸我那个车的轮胎呀？你这是干嘛呀你？我卸你轮胎，你心里没数吗？哎，不是，我这好端端的，你卸我轮胎干嘛？你看到我仓库门口了吗？你知道你耽误我多大事吗？不是美女，我总共我就上去2分钟时间我就下来了，没有耽误你多少时间的。还2分钟，我在这等着你20分钟。我刚刚来，人家一个大老板订了一个大单子，30多万，一看我仓库门口没开，直接单子都飞了，这个损失谁来弥补我啊？美女，你这是啥意思啊？行了，我也不跟你多废话，5000块转过来。5000块，我1个月也忙不到5000块钱啊！你1个月忙不到5000块钱，管我屁事啊！你转不转？你不转，你信不信我把你电瓶车都拉走？能不能少一点呀？少不了。好吧。快点，磨磨唧唧的。已经过去了。真的是。那你把那个螺丝给我呀。骗我干嘛？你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老公，你终于来了。你知不知道？刚刚我们来一个大单子，来仓库拉货，他这个臭农民，你看到没？他把电瓶车停在这里，货都发不出去。小妹，你怎么回事？怎么把车停在我家门口呢？不是，你是她老公是吗？对呀。是这样子的，我刚才上楼啊，就2分钟时间给他们修一下家电，我就下来了。然后你老婆非说我在这里站了半个小时，就影响她出货了。可是我就只有明明2分钟时间，她要了我5000块钱。哎呀，老公，不要管这些臭农民，走。等一下，我5000块钱，我1个月都赚不了这么多钱。等一下，美女，你先别激动啊，老婆。刚刚你骂的什么臭农民？你怎么说话这么难听呢你？咱们谁不是从农村里面出来的呀？老公，你怎么胳膊肘往外拐呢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人家停下车，你怎么要人家5000块钱呢？我跟你说，他损失了我30多万，我叫他5000块钱都少的。我跟你说，你给我先回去。哎，美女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但是你车停在我家门口的确是不对。我知道，下次停车不要乱停了，好不好？行，我知道了，不好意思啊，先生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能把螺丝还给我吗？这样子吧，看你挣钱挺不容易的，我把这个钱替我老婆还给你吧。真的吗？下次不要乱停车，知道吗？行，那你真的是好人，感谢你了。好，过来了。谢谢你，先生，我下次再也不乱停了啊。那行那个螺丝能不能麻烦你老婆给我还一下？哎，我给你上回去哈。啊，行。等一下啊，我问一下啊，你们干这个家电的，是不是家里面所有电器啊什么之类的你都会维修啊？哦，我都是手拿把掐，比较专业。那这样子吧，啊，你现在忙不忙？如果不忙的话，去我家帮我看一下那个冰箱，等下我下来把那个螺丝给你上回去，好不好？哦，那也行吧，看你这么好的份上，心地善良的份上，你说有什么问题我都给你整。行吧，你也别怪我老婆了，我老婆从小在家里面就是惯坏了，走吧。行啊。来，美女，这就是你家呀？对，进来吧。需要换鞋吗？啊，不用脱鞋。哦，行。直接进来就行了。啊，行。今天这件事实在不好意思啊。哦，没事，也确实是我有错在先的哈。哎，这个也不能怪你，大家出门都不容易的，主要是我老婆嚣张跋扈惯了。哦，能明白，能理解的。行，先过来看一下嘛，就是这个冰箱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就这个冰箱？对。出现什么问题了？你描述一下呗。最近老是结冰，结得厉害的很，有时候那个门打都打不开。哦，那是这样子的，那我给你看一下，检查一下线路问题，好不好？行，你帮我看一下吧。线路问题我看了，在这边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啊，你好好帮我看一下，等一下我去把那轮胎给你装上去，好不好？哦，行，那谢谢你哈。那我来检查一下你这个内部里边的一个情况，好不好？来，有点近，很难打开的。哎呦，小心指甲。哎呦，不是，你这个冰箱里面的话结冰结块，这个堵的也太严重了吧？你看这个连着这个都拽不动了都。上次我用那个螺丝刀还有那个锤子敲了个冰，敲了过了几天又结上了。哎呦，先生。遇到这种情况，你千万不能用那个榔头还是铲子去铲这里面的冰和块的。那不铲怎么搞啊？哎呦，你这样会不仅它的有安全隐患，而且还会影响咱们的冰箱的一个使用寿命的。你有没有发现最近它耗电量也特别高？哎，你别说，我这2个月电费是挺多的。你帮我检查一下是什么情况结冰的吧。那行，那结冰的话呢，肯定是要找出这个结冰的一个原因。这个，我目测的话呢是那个温空气坏了。温空气坏了，哎，温空气坏了会导致压缩机超负荷的运转，引发那个蒸发机不断的结冰、结块、结霜。所以说你这个的话呢，你是不是没铲过几次，又变成这样一个情况了？对，
这种情况是这样子的。那如果说放在别人身上的话呢，我们公司啊多少会有一点小套路的。一个配件换下来的话呢，也要几百块钱。这样子啊？哎，但是今天啊，你这个人哈比较心地善良，也很讲理，然后再把这个5000块钱也还给我了，我就不套路你了。啊，是这样子的哈。我们哈是有我们内部员工哈有一些小秘密。小秘密？哎，是的。那屏幕前的家人们哈，如果说你家的冰箱也有这种结冰结块的这种现象，主要问题是温控器坏了导致的压缩机啊超负荷的运转，引发了蒸发机不断的制冷制冰。那这种情况呢，它是耗电量也比较高，损害咱们的冰箱的一个使用寿命。但咱们啊也千万不要去线下请一个电工师傅过来，费时费力还费钱，并且还解决不了根本问题。我呢是一名专业从事10多年的一个家电维修的一个老师傅，今天啊给大家分享一个咱们内部员工在用的一个秘密小武器。那我这条视频一旦发出去，肯定会损伤很多商家的利益和蛋糕，随时随地都有可能会被下架。我希望正在看视频的家人们可以给我点个爱心，竖个大拇指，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来受益。废话不多说，我直接啊来给大家上干货。哎，你们只要花1分钟时间去线下商超里买一个这个秘密小武器，叫做冰箱温控器。使用方法也是很简单的哈，来即看即会，老人小孩都可以在家里面去操作的。来，我教你们怎么去使用。找到咱们家里面的哈冰箱的一个电源，插到我们这个温控器上的，哎，然后温控器另一头咱们插到这个电源线上，然后再把这个电源给它打开啊，绿灯就亮了，证明它已经启动了。它有7个模式：春夏秋冬、速冻、保鲜和节能。那目前咱们的话呢是夏天，咱们就把箭头指到夏天这个位置。如果是你冬天，你就指冬天。你要想节能，你也可以哈，咱们转到节能的这个位置。使用方法是很简单的，插上去几个小时，咱们哈冰箱里的洞就能给它化开。那用上咱们这个的话呢，秘密小武器温控器，咱们家耗电量的话呢也可以节省，使用寿命的话呢也可以大大延长。那如果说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们，你们家里面也有冰箱结冰结块的这种现象的，刚好需要我手里这个温控器的，不知道去哪里买的，你可以点我头像进我主页橱窗带一个回去试试吧。